等等，歹势啦，我知影伊要讲啥，是讲代志啊。既然已经发生啊，即马上较要紧的就是赶紧想办法，把代志处理好势。不管安怎，我也是爱亲自来甲你回信息的啦。啊，你一无简单，才替我恢复校长的职务。我所因为一时的冲动，造成即届危机，即马又搁再来麻烦你，我真正感觉对你足歹势啦。那这边你有影是有较冲动啊？刚安怎讲？你对学生啊起个动手啊，这件代志那是闹大起来哦。卖讲是校长啊，有可能以后你伫教育界，拢无再着继续徛起啊。我知影这个代志哦，确实真歹处理啦。啊，不过除了担当以外，我真正唔知影要找谁斗相共啊。加载啦，我的任命哦，嘛算快啦。我透过关系约到教育部的处长，即马人伫咧内面啊。我单独啊有先甲伊拍过招呼啊，啊不过连伊哦，我无方便在场，所以家己啊好好甲伊讲。大家拢悄悄来行，应该听你的意思。这我知影啦，物件我拢已经准备好啊。等等，真正多谢你啦。你对我的再做之恩，我谢东俊绝对袂放袂记。哎，哪来讲？挺人挺到底啊，义勇是我的原则。好啦，莫有长官等辛苦，赶紧去。好。处长，这小可淡薄仔神秘啦，请你先收落来。明仔载教评会会议上啊，就麻烦处长多多替我讲几句好话。假使讲明仔载若是当顺利过关，应该会后些，我咪马上送去你办公室。那安尼，我先点遮，多谢处长。谢东俊。你去较敖，你嘛算袂着，这所有的代志拢是我报好的局。你最后敢用个落伫我的手里，在我甲你扯破病，算你歹运，先叫你是罗在英的囝婿。会议甲密录器内底物件，可比入去电脑内底啊？等影片转好格式，就当看。我又了不对，伊两个真正甲正安有好关系。海燕啊，你真正来家己拍开啊！你赶紧想办法，那不然就一条温死啊！又想要去了。你遐瓶仔袂重啊？敢是落到遮尔？影片档案毁损啊！我看卖者，看敢袂当修复。嗯。遐瓶仔都真少歹去啊！因无看到周正恩是用怎会跑落去落脚，应该无代志啊。我会当把遐瓶修理好，啊，不过爱一寡时间。爱偌久啊？可能要过来点钟到半工以上啊！不要紧啊，咱拢等这么久啊，无差这一点仔时间。上重要的是把这影片修理好，啊，摕去警方，就当送迄两个屁孩哦去一家。你有听到无？你讲要送咱去一家，你搁徛伫遐创啥？等伊把影片修复，然后放去甲咱聊。有你想要我做？当然是甲伊做事啊！若是咱无甲伊的影片毁掉，互人毁掉就是咱啊！我不管你有什么办法，就算不接触到，别跟他作急。
什么理由？把电脑摕。你知影我发现对你不利的证据，是不是啊？想要来抢证据，是。莫遐讲废话啊，退来就对啊。啊，你讲我哩就好哩啊。人咧，我来甲你退。哎。表哥，救命啊！今无跟咱再找到证据，哪会当予因这样简单就抢走？看伊两人这样紧张，甚至要伤害人，嘛要把影片抢回去。可见心内真正有鬼。免看秘鲁室内底内容是啥物，就知影内底是啥。卖关影片啊！你先去看医生较重要啦，行。乌白来，你竟然敢等人的饮料内底下药啊！害人对老母顶跋落去，我迄当阵阁戆戆听恁两个，欠要甲人起冤家，安尼甲大人骗甲人两世，做何算的啊？阮真正是想要替阮爸做迄二十亿的资金。是啊，迄当阵阮看到客户为着要将迄资金托给某人时，阮嘛足唔甘的，而且是迄个周正恩先无讲道义的，啊明明就是大家讲好要集资用迄虚拟货币。才会把伊甲黄小妹送作对。结果伊女朋友交到了，还进前讲过话拢无遵守啊！再来你讲，我要哪会甘愿？当然爱叫伊叫去老母顶家创治一下。结果就创治到人对老母顶跋落来啊！阮真正是无细腻。咱的迄个证据嘞，怎奈恁来行个安尼？是。迷路器，林立勇拍到。想知影迄个周正恩这尔啊干巧，啊偷偷装迷路器，啊把整个过程拢拍落来。我迄个脚床，莫对人食啥药啊！这件代志，恁无爱较早甲我讲的，偏偏啊等我未收煞，才要找我处理。好笑啦！我真正听阮做唔对啊！是啦，笑啊！即马除了你以外，无人会再甲阮救啊！人即马予恁母家伫个病院剩一口气，万一若是翘起来，莫讲恁互抗议啊！迄细只个病仔，第日袂放恁煞。啊！即马证据伫个王一林个手头。那个药品只有可能随时给伊修复呢，到时阵我就真正袂活了。是啊，叔啊，你嘛有看到，那姓周的白阿姐根本就唔肯放阮煞。啊，那个周正哲，伊白叔敢若要杀人诶，若是伊真正知影真相，咱免等到警察来，你也着直接去给伊处理掉啊。拜托啦，叔。拜托啊，叔啊，叔啊，甲阮救啊，拜托你啦，叔啊。舅啊，好了好了，先起来，这个这个想办法。多谢舅啊，多谢舅。开门。
恁两个啊，真正是家己照胆啊！发生这么大事情，竟然讲到美玲的家。爸，好，恁两个真好，唔然一直咧霸凌同学，顶届阁差点甲人分三点收去。恁是甲我讲恁要学会晓承担责任，啥在后壁搞不起出来？爸，我有讲过，迄真正是误会嘛。洪记三大国公退学啊，阁是误会？唔是啊，客伯。你个同学，你不好好处理，阁个校长起家动手，你阁袂讲？我为了恁拼性命咧漂白，结果恁在我后壁塞落马票，做这夭寿的代志。恁目睭来讲，我这爸爸无？无恁是骂煞的。我今麦咧教囝，你个想个屁啊！廖乾坤，这是我的房间，我的所在。恁爸仔囝含一个招风无拍，咱咧清门大户。我警告恁，赶紧找，若无我叫保全给你放出去。做什么小鬼？你这个无家教的流氓囝，卡袂着就要对时代起脚动手啊！同款的话，你到底要我讲几解？你这种笨手，根本无资格做人时代啊！廖乾坤，你敢那知影爱教是两个细汉的，还教因喘袂过气，这个大汉的，放伊安尼四处跟人起脚动手，这是你讲的教育？参照你这款无是非观念，敢那会晓四界了是非的笨手？跟你讲人情义理，迄拢是假讲的啊！廖副手术的，爸一摆拢真心来接啊！你两个我特别看你怎啊？俺去干！你真正当恁要死啊，是无？这句话我才想要问你，你敢拿这个囡仔在学校为非作歹，搁出手甲校长拍？那个太高校长本来就该拍啦，那是我无对，我那是对的。都怪你啦！安怎？我敢讲唔对？那个社情是足明显，伊也是转来学校报尿时啊，安尼啊。咱两个囡仔用欺负到安尼啊！你到即马阁唔消停？这两个囡仔在校内无违三错，哪有记三大王退学？少爷，你敢有亲目睭看到因做歹啊？是无？你竟然到即马阁在替因两个找小卡？人谢谢哦，顶摆得着驾驶以后，伫学校加装真侪监视器，因两个人所做歹代志，全部拢予监视器录个清清楚楚。你即马是咧做啥？来照顾者，你靠社中心拍咱的囡仔的脚，要安怎算？你当当一个校长呢？安尼拍学生，这叫做不当管教，甲阮犯法的。较早咱迄年代，讲囡仔若无功就唔正样啦，结果即卖囡仔含卡都袂卡的，结果一个一个甲糟践。照顾者。咱两个自细汉向讲到大汉的，咱两个敢靠出头？我真正跟你讲袂顺车呢。总讲一句，我即马还阁是囡仔法定监护人，要安怎教我家负责任？你无出家插手，我无出家。我提醒你，你卖便宜。虽然我即马甲你稳断连串，啊，不过四伟，你爸爸甲我兄弟情，我知啊。四伟还佫蒙子英，赶快叫一声叫啊！咱的因的代志，是我的代志。